巴西主动上门，如果中国运用得当，或成对美国的绝杀。大家好，中国一带一路这几年的推广成效缓解了美西方鼓动脱钩所带来的经济波动，而在日前，中国在拉美深耕20多年的努力或许即将结果了。巴西首次公开谈论要加入一带一路倡议。根据南华早报的消息报道，巴西总统卢拉日前向媒体透露说，正在制定一份提案，准备要加入一带一路倡议。巴西会综合考虑多方面的因素，看看在加入之后能获得什么样的利益。事实上，可能有些朋友不太清楚，一带一路倡议在拉美，或者说和该倡议类似的合作援建项目，中国其实早在本世纪初就已经开始接手了。在过去的20多年里啊，中国在拉美承包工程的完成营业额，从最早初期的1.7亿美元到现在的近2300亿美元。中国对拉美地区第三世界国家的影响力也是由此而来的。目前呢，拉美几乎绝大部分国家都加入了中国的一带一路倡议，只有3个国家还没有加入，其中就有一个是巴西，剩下的2个呢，一个是哥伦比亚，另一个是巴拉圭，他们基本都是受西方影响或控制极其严重的国家。而巴西自从去年卢拉上台之后呢，也就有了这一次的谈论要加入一带一路倡议。直观地说啊，巴西对这件事情的谨慎其实也多少是可以理解的。一方面呢，在地缘上，其实巴西必须直接面对西方的压力，甚至是受到西方的干预。巴西在南美的影响力太大了，美西方不会放任巴西随便站队中国的。而中国距离巴西又太远，远水解不了巴西的近火。另一方面呢，就是巴西本身的一些资源、重要行业都被美西方渗透得非常严重。如果真的要与西方资本闹翻了，那巴西也得考虑能否承担得起后果。今年早些时候啊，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去巴西里约热内卢参加 G20 会议，结果里约热内卢的燃油供应商全部都被美国给控制了，竟然拒绝给俄罗斯的飞机加油。最后，拉夫罗夫只能坐巴西外长的飞机离开了，这是相当的羞辱啊！这从侧面也可以看出西方资本和政治对巴西部分关键产业的控制。站在中国的角度来看啊，巴西想要加入“一带一路”倡议还是有很多好处的。巴西的淡水河谷公司是全球最大铁矿石供应商，而中国对铁矿石的需求那是相当大的。此外呢，巴西的农业出口也位居世界第二，对中国的粮食安全也有一定的帮助。更为关键的是啊，如果巴西能够进到“一带一路”倡议中来，那么或许会成为中国在南美的一个重要战略窗口。巴西本身对南美的影响力就大，如果中国可以帮助巴西抵消西方的产业渗透和控制，帮助巴西建立一定的工业产业和制造业，那么无异于在南美培养了一个重要的地区强国。这将在未来的数十年乃至上百年的时间里，都可能会成为美国实施南美战略的强力阻碍。这对我们中国来说，可以说是对美国的一记绝杀。未来一旦美国衰落到一定程度，它的主要精力可能将会放在与巴西在南美的博弈上，我们则可以大展宏图了。好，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感谢收看，下期再见。